牌叫这个主要就做美国的是吧？都有。游戏键鼠，办公有。那游戏类的有吗？也有。这款就是我们今年新款，然后这个也比较特殊点就是这个屏比较大，因为现在市面上可能都是那种比较小一点的屏幕。这是我的微信好卡。这是灯光语言选择。对，灯光可以多语言吧？啊？你看里面只有中文。它的中文也可以切英文，然后如果客户说要西班牙文啊，什么文都可以，那翻译好给我们写到程序里面就可以。品牌叫这个。主要是做美国的是吧？都有。游戏键鼠，办公有。那游戏类的有吗？也有。这款就是我们今年新款，然后这个也比较特殊点就是这个屏比较大，因为现在市面上可能都是那种比较小一点的屏幕。这是我的微信好卡。灯光语言选择。对，灯光可以多语言吧？啊？你看里面只有中文。它的中文也可以切英文，然后如果客户说要西班牙文啊，什么文都可以，那翻译好给我